幸福特展正式开幕。台南精英酒店长期推广甲支持在地艺术，这次特别邀请到招财艺术家陈丽云来饭店展出伊38件艺术创作，也因为招财画作所使用颜料，拢是以各种珍贵矿石研磨而成，所以画作拢会散发光彩，互观赏者自画作当中感受生命之水。它是矿物质的颜料，就是前面你们可以看到那些矿物质的东西，比如说蓝铜矿、孔雀石，或是珊瑚类，这个都是天然的颜料。包括我们所煮的浆糊也是天然的，包括我们的胶也是天然的，没有用就会腐坏掉，所以它的工序比较多，比较繁复，而且等待的时间会比较长，所以应精英酒店李静文李总的特邀，他也很真诚、很诚意的邀了很久。精英酒店希望透过邀请艺术家设展，会当将艺术美好早予更侪人认识。艺术家的作品来我们这边做一些运用这个空间做一些展演。那因为我个人觉得，把这些作品放在艺廊里面展演，那是一种角度。可是如果跟台南精英很多空间结合的话，可以很自然，可以把艺术呢带给更多的，然后还有国际的人士去做一些欣赏。花见幸福招财特展，展期为即麦开始，一直展到明年1月31号为止。民众现在来到台南精英酒店，伫正侪公共空间以及指定套房内底，拢会当近距离观赏到这艺术创作所带来的美好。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。